下午好，欢迎又来到我们的直播了，又和大家见面啦。我是子仙。大家下午好，我是敬忠。今天又是星期六的下午，休闲，谈一谈天哦。对对对，大家下午好哦，今天又见面了。那今天我们就会跟大家聊聊啊。那大家家中是不是有小孩呢？这样身为父母啊，我们最怕的就是孩子时常会感冒啊。到了这个上学的年龄，我们就会发现到，哎，好像每隔2、3天啊，孩子就会有一点伤风啊、咳嗽啊，然后而且几乎啊每个月不是感冒呢，就是发烧啊，很头痛，对不对啊？那孩子伤风、咳嗽、发烧啊，是坏事吗？我们应该要怎么办呢？对对对，讲到这一点哈，我们真的是哈，做父母的一定是很担心、很头疼这一个问题的。所以呢，大家如果你身边的朋友们呢，对这个话题呢也有兴趣的呢，欢迎你们帮我们把这一个直播呢来 share 出去啊。因为今天呢，我们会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到底小孩子他发烧、咳嗽、伤风这一些感冒呢，是一个坏事吗？我们是不是要马上就跟他们呢给退烧呢，还是怎么样的呢？啊，对呀，其实我们作为父母的啊，当我们的这个小孩啊，当他们开始就是很多的去外面接触啊，比如说已经开始去安亲班啊，或者上学了啊，所以就会跟很多的外界有很多接触啊。那么就很容易生病咯。像我们父母的其实也是很担心啊。我也是想起我的孩子小的时候啊，真的他们一开始在外面就是多活动的时候就会比较常有这样子的这个问题哦。那么一般上父母我们都会讲，就是他们本来是很活跃的哦，每天在那边蹦蹦跳跳的啊，诶，突然间你看到他们可能咳嗽啊，又伤风啊，那么可能就无精打采这样子的，没有胃口吃东西这样做父母的肯定会很心疼啊，对吗？对对对，肯定的，对啊。就是担心他等一下会不会越来越严重的呀？要不要就给他吃药啊，这样子啊。总之不要有一点点咳嗽伤风哦，我跟你讲，看到就在那边，在那边也是晚上都不用好睡啊，真的是担心的。他们如果一个发烧的时候可以是不用睡觉，因为你就怕他等下半夜突然间发高烧怎么办？对呀、对呀，其实这个东西啊，除了父母要花那个时间啊，去就是照顾小孩之外啊，那么这其实对父母呃也是一个困扰啦，因为父母亲现在的父母亲啊，都是有工作在身的嘛，所以就是讲讲啊，就是可能会影响到他的这个工作咯，尤其是有时候好像孩子生病了啊，晚上的时候就是可能就是可能会比较严重一点啊，所以那个时候可能晚上也没有的好睡啊，所以可能这个工作方面啊也是会受到影响啊。真的真的因为很多时候有时候往往我们就是请假哈，不是因为自己生病，是因为孩子生病，我们必须要照顾这个孩子啊。所以呢，然后只要大家身边的朋友啊，都是有面对这方面的困扰的话呢，你们可以把这个视频啊，把这个直播呢 share 出去给你的朋友看让他们一起来听一听我们今天的这一个健康教学分享。嗯。是啊，那么有孩子的有孩子的这个父母亲就 share 一下给你们的朋友他们也是有孩子要照顾的，这样就多一点，就是知道多一点关于这方面的知识啊，大家也比较好，就是比较好做事了。那么其实来讲啊，一般的这个小孩生病啊，其实他都是因为感冒所引起的咯。那么一般的这个感冒它其实都是会有几种这个症状的就比如说
常常很容易就流鼻涕啊、伤风啊这些啊，就是很正常的这个事情来。然后就可能他也会常常打喷嚏啊，然后可能本来很活跃的哦，刚才我讲的，然后就现在可能他觉得没有什么力气哈、整个人好像闲这样子的。然后又可能过后哦，可能就会有这个咳嗽啊，这个就比较持续性的这个症状下去咯。有一些甚至可能还会发高烧哦，这样子的这个问题啊。所以其实一般上的这个父母哦，那么他会怎么做呢？很多呢就是去看医生就是有孩子生病嘛就去看医生哦。那么一般上呢都会就是会呃医生都会给药啦给感冒药啊，如果有咳嗽就给一些喝药水啊，或者是呃甚至可能给一些抗生素等等的。那么其实这些药物它的这个目的啊，就是为了要停止这个咳嗽啊，流鼻涕啦这些种种的这些问题啊。那可是其实我们要清楚啦，然后之前我们也是有分享过其实这些感冒都是由这个病毒所引起的所以其实病毒它本身它并不是活的东西呀。所以这些药物其实我们吃进去啊，它并不能就是治疗这个感冒啊，其实它只是在舒缓这个感冒的这个症状而已啊。那么我们来看看为什么我们这个感冒的时候啊会流鼻涕呢？哦，流鼻涕其实就是呃，或者是打喷嚏啊，或者是喉咙有痰啊，其实这些种种的这些反应啊，其实就是身体它在告诉我们它正在跟这个病毒作战啊。其实这个就是证明就是有病毒已经侵入了这个我们的这个孩子的这个身体然后就是所以我们的这个身体呢就会有一些反应来，就是要解决这个病毒侵入的这个问题啊。因为我们打喷嚏呢，其实就是要将这个鼻子中的这个病毒给喷出这个体外去了。因为如果它继续在我们的这个鼻子呢，它就会可能就是更进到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去，所以我们就是会一直打喷嚏啊，要把这个病毒给喷出体外。那么如果这个不能被喷出体外的这个病毒呢，它就会就是需要这个鼻涕啊或者是痰啊这些把这个病毒抓起来所以就是会有这个流鼻涕的这个问题咯。所以其实有时候我们也看到那个鼻涕啊那些痰啊都会有多种不同的这个颜色所以可能这些其实就是表示它把这个病毒给抓起来了。那么如果我们使用这些感冒药的话，其实它只是暂时把我们的这个症状止住而已可是同时这些没有了这些鼻涕没有了这些就是打喷嚏的这些作用我们就不就是不会把这些病毒给清除出去所以其实对我们的这个在清除这个病毒的这个过程其实产生了这个一定的这个影响所以其实如果可以的话，感冒药其实我们也可以尽量少吃一点时间没有开对，麦。那除了像金总刚才所讲的这样子呢，除了好像我们会咳嗽那些，很多时候小孩子我们就会有这个伴随来的就是一个发烧，对吗？那这样发烧呢，它其实是一件坏事吗？我们要怎样定义呢？才是什么样定义为是发烧呢？
其实我们人体它的温度来到这个37.7的时候啊，我们才定义为是发烧的。那这个发烧呢，它其实是我们身体的一个免疫系统工作的一个信号来的它其实不是什么坏事，它是在告诉我们现在我的这个身体在跟外来的这些细菌病毒正在作战这样为什么我们的免疫系统它又要提高这个温度呢？当它要打战的时候，因为呢我们的免疫系统它是跟这个细菌病毒不一样的，好像这些细菌病毒呢，它们比较喜欢在冷的环境下面繁殖，它们去工作，对我们的身体造成破坏。可是呢，我们的免疫细胞呢，它却呢是比较喜欢一个热的环境它在比较热的环境呢，它才很好的去对抗它去工作去打这些细菌病毒细菌病毒呢，它们在冷的环境下繁殖速度就会快一点的嘛。这样我们身体的那个温度，当它被提升下来的时候就是它呢其实呢也是可以做到帮助我们阻止阻止以及去减缓这个细菌病毒繁殖的那一个速度的再来呢，就是像我刚才讲的，因为我们的免疫细胞他们要打那个细菌病毒的时候，对吧？它是需要一定的温度的，所以当温度比较热的时候他们的工作效率才是最高的。那他们就能够很好的帮我们去毁灭掉那些入侵的细菌以及病毒所以呢，当我们在发烧的时候我们呢千万不要太快就去给这个孩子降温就是一看到37.7这样子，立刻马上就可能给他喂药水还是什么吃 Panadol， 因为这样子的话呢，其实我们是会阻止那个免疫系统它去进行对抗的一个工作的。那除此之外呢，好像我们除了会有这个发烧之外，很多时候也是有这个刚才金总讲的那个咳嗽，对吗？这样为什么呢？我们又会有这个咳嗽的症状呢？那咳嗽呢，它其实呢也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免疫反应来的。我们说，因为主要呢，它咳嗽呢是要把我们肺部把我们喉咙的这一些的那个病毒给排出来因为通过这样咳嗽咳出来它是最快的速度来的它能够有效帮我们清除掉，就是我们呼吸进去的那些细菌病毒，然后也可以减轻的那种疼痛、那种不舒服，有阻塞又有东西顶着我们那种痰的那种东西，所以当它咳出来呢，它其实呢也是一个正常反应的。当我们能够把这些细菌病毒给咳出来的时候清除完毕了其实孩子他自然而然也就不会再咳嗽也很快会好起来的。是的。那刚刚之前静中都有谈到细菌和病毒那其实到底细菌和病毒这两个又有什么分别呢？到底我们有时候我们的伤风感冒咳嗽是病毒引起的还是细菌引起的呢？有时候我们去看医生，医生会说这是细菌感染或者说病毒引起的，然后就会可能就会如果是就会开一些抗生素还是药物给我们，对吗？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来这个图呢，我们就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其实呢，我们的这些疾病是有两种的，一个是由病毒引起，还有另外一个是由细菌引起的。那如果是细菌引起的呢，它就包括了这个食物中毒，那就是可能我们会吃到一些不干净的食物然后再来就是消化器官的这个溃疡就是会引起我们的，比如我们的胃消化方面胃溃疡可能受到细菌感染就会有这个发炎的问题咯。然后再来就是耳朵感染疾病，也是因为细菌引起的。然后我们有这个炭疽热，然后还有一些的鼻窦感染，就是我们时常听到的鼻窦炎还有破伤风，因为我们的这个可能割伤手啦，然后细菌的这个侵入引起这个破伤风的问题然后再来就是不好意思你的 slide 看不完有看不到这样子呢？他有看得到吗？
啊，对，这样子可以很好，这样子可以吗？可以可以，现在可以了。OK OK，好好不好意思啊，哈，然后再来就是有这个链球菌咽喉炎呐然后还有这个牙龈发炎还有我们的这个尿道的这些感染霍乱淋病皮肤的这一些皮肤烫伤和脓肿肺炎都是由这个细菌引起的，还有这个肺结核波特林菌中毒等等那这一些不管这些呢都是因为细菌感染那除了这些呢，还有就是病毒引起的。那病毒引起不管它是 A 型、B 型的这些感染它都是这个由病毒引起的。然后还有这个咳嗽也是，然后和喉咙痛通常我们去看医生，医生也会问有没有喉咙痛所以从这边也是从来观察我们是属于细菌感染病毒感染，然后再来就是麻疹那医生当中是这个腮腺炎，还有就是登革热，登革热就是我们熟悉的骨痛热症。那此外呢，还有这个香港群流感、天花、台湾的这个肠病毒、水痘、小儿麻痹症还有一些的癌症其实也是跟这个病毒有关的，就比如这个子宫颈癌鼻癌等那此外呢，还有这个 SARS 还有我们就是现在在面临着的这个 COVID-19 也是由病毒引起的。那无论它是由病毒引起还是由细菌引起那其实我们都通常我们去看医生的时候，医生都会帮我们开一些药物，对吗？就是那通常医生会开什么药物给我们呢？就是这个咳嗽药退烧药，还有这个可能还有这个抗生素，对吗？这些都是我们很熟悉的从小我们就是吃的这些药物的来治疗。我以前也是很容易生病的那这个咳嗽药呢，它除了这个有止咳的作用那其实就像刚才金总之前有提到那咳嗽其实是一种免疫反应就是我们的身体要把这些细菌病毒用这个咳的方式帮我们排出来那如果我们吃这个咳嗽药的话呢，它就阻止了这一个功能就是因为它就等于就是抑制了我们的这个免疫功能阻止我们把这个细菌病毒给清除出来那如果我们使用过量或者是长期使用的话呢，它其实也会有这个副作用就是上瘾的问题再来呢，就是那此外呢，如果孩子他不是说咳到很辛苦那其实的话我们可以给他多喝水那这样他的这个给他有这个免疫反应，让他很快的他就能够康复然后再来就是这个退烧药那退烧药呢，就是我们常见的这个 paracetamol Benadryl那此外它除了这个有退烧的作用，它还能够止痛那像刚才他们金总有说到那我们身体我们的免疫系统它跟我们做工的时候，它需要有一个温度，对吗那因为这个我们身体会发热嘛，会发烧，那这个温度呢能够缓慢这个细菌病毒繁殖同时呢，它可以让我们的免疫细胞比较活跃的，这样它就能够更好的去攻打这一些细菌病毒那我们很快呢，孩子就能够，如果呢，我们很快的就给孩子吃这个退烧药呢，这样我们反而会拉长孩子的病情但是呢，其实我们还是要遵守医生的指示
比如说如果太高烧的话呢，通常如果家里的小孩呀，哇超过39度啊，尤其是在晚上啊。那在这个时候呢，可能我就会给他使用这个有营养的这个食物啊，然后给他多一点喝水分，然后让他有足够的睡眠这样呢，他的这个烧呢很快的就会退下来呀。那如果是超过的话，我们就要这个咨询医生的这个协助了。那退烧药呢，它也有副作用的。那这些副作用呢，就包括这个肝脏和肾脏的这个损坏呀。那然后呢，它也会造成导致这个肝脏和肾脏的这个衰竭。此外，它也会导致我们的神经中毒，然后大脑受损甚至昏迷然后它也会影响到我们的骨髓的造血功能那在美国呢，有很多人呢，因为过量使用这个退烧药而导致很多的这个死亡的案例那就是在生病的时候如果我们常用这个抗生素这样我们要确保它因为抗生素它是这边再来就是这个抗生素啦，那抗生素它的功能呢？就是杀死细菌嘛，治疗细菌感染，然后它是没有办法去这个杀死病毒的，完全对病毒没有效但当我们使用这个抗生素过量的话或者是长期使用的话，它也会导致影响到我们的免疫系统，我们的免疫功能我们的免疫力咯这样有研究显示如果孩子在1岁之前呢使用很多的抗生素那在后来呢他的免疫系统可能也会没有那么的好它会影响到我们的免疫力，而且呢它会导致这个细菌具有这个耐药性也就是说当这个我们真正遇到这个细菌感染的时候呢，可能我们需要抗生素因为这个菌耐了而且它会引起这个超强细菌的问题再来呢它也会它的副作用，它也会导致我们这个腹泻的问题，还有呕吐还有一些酵母菌的感染。此外，它也会影响到这个过敏的反应所以有一些人会对药物有敏感然后还有这个过敏性的休克，然后严重的话呢，它也会影响到我们这个骨髓中毒还有痉挛甚至导致这个死亡的问题那药物呢，它不能随意的这个使用所以它一定要在医生的这个协助下，医生的指示下来使用而且我们也不能够说长期依赖这一些药物因为药物呢，它始终替代不了我们的免疫系统是的。对，是的，是的丽颖讲到那些药物的这个副作用我觉得我听到都有一点害怕对尤其是如果我们给小孩子使用它的那个影响是可能会长期性的，可能就是伴随着他这个一生想想看他们还有那么多的那么多年要过如果就是因为药物的这个副作用而导致就是影响到他们的生活那么后果其实是蛮严重的对对对，我也是听过了我记得我听过张辉博士之前也是有讲过，一个小孩子如果在1岁之前就是我们过早的让他接触到这一个抗生素其实是很容易导致他们以后是有这个过敏的这一个问题的。所以如果能够的话呢，我们都是尽量避免使用药物，但是当然也是说，还是紧急状况下还是需要使用药物啦。对，是的，是的，在紧急情况下，我们难免会要使用一些药物
不过不是就是常常都是以这样子的方式啊来解决哦我们这个就是小孩生病的这个问题啊，其实是真的是不太正确的一个方式啦。那么其实刚才丽英她也是有提到嘛，我们的这个免疫系统哦，那么药物都是比不上我们的免疫系统的哦，因为其实这个免疫系统啊，它其实就是世界上最好的这个医生啊。它就住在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哦，然后它就我们的身体就是有什么问题啊，其实是它是最清楚的，而且它就是能够解决问题的那个医生来的哦。那么我们的免疫系统哦，其实到底在我们身体的哪一个部分呢？那我们就来看看哦，我们的这个免疫系统啊，其实它分布在我们身体的这个各个部分啊。就比如说有我们的这个扁桃体啊、胸腺啊、骨髓啊、盲肠啊，也是我们的免疫系统之一啊。那么其实最重要的呢，就是骨髓跟这个胸腺哦。那么骨髓呢，它会负责就是生产这个红血球跟白血球啊。那么白血球就是我们的这个免疫细胞哦，它就会被送到胸腺去做训练啊。那么胸腺呢，就好像一个训练营这样，它把这个免疫细胞呢训练成熟过后，会把它派到身体的每一个部位哦，去保护我们的这个身体哦。那么其实免疫系统它就是最好的医生哦，因为其实98%以上的这个疾病哦，都跟免疫系统有关的哦。而当我们的这个免疫系统哦，它在平衡的状态的情况之下，它可以发挥3个功能。第一呢，就是抵抗的功能哦，抵抗外来的这个细菌病毒哦。所以当小孩生病的时候呢，这个抵抗功能呢就非常的这个重要哦。再来第二呢，它有这个清除功能哦，清除我们体内的就是毒素啊跟老化了的这个细胞。还有呢，第三呢就是修补功能，修补体内的受损的这个组织。那么让我们来看看哦，它的这个抵抗功能是怎样的哦。那么我们这个左边呢就有这个 B 细胞哦，B 细胞在我们一生中哦，它可以产生10亿种以上哦不同种类的这个抗体呀、哦，就是白色的这个小小球哦，白色的小小球在旁边。那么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这个天然的这个抗体呢，它是能够对抗细菌，也可以对抗病毒的。好，那么市场上呢，其实就有人造的这个抗生素啊，刚才所提到的抗生素哦，它就是仿照我们身体的这个抗体所做成的，可是却只有可能三四百种这样子而已。而且这些抗生素哦，它只能够对抗病毒，哎，只能够对抗细菌，不能够对抗病毒。所以就是如果那个感冒是由病毒所引起的话，其实这些抗生素哦，其实是没有效的哦。所以我们就它的差别就是看到我们的这个抵抗能力啊。所以当我们的这个抵抗能力比较强的时候哦，我们就是有这个病毒入侵啊，我们就会自然产生这个抗体去对抗这个病毒咯。那么我们的这个抗体哦，其实它还有这个记忆功能的。只要我的这个抗体哦，它打过的特定的这个感冒的这个病毒哦，那么下一次同样的这个感冒的病毒它再出现，这个B 细胞它就会很快的发射同样的这个抗体哦，把这一个病毒给毁灭掉。那么还有呢，就是右边哦，这个大颗的哦，其实这个就是癌细胞，而旁边这一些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免疫细胞哦，叫做自然杀手细胞，白色的哦，它就是这个癌细胞的这个克星。当
自然杀手细胞呢，它发现身体有任何癌细胞的话，它就会叫它的这个就是所有的这个伙伴哦，来一起打这个癌细胞哦，而它这个自然杀手细胞哦，对这个病毒的这个感染哦，也是非常有效的哦，它会在那个被病毒感染的细胞上面哦钻孔，以便让我们更快的就是可以毁灭这个病毒啊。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免疫系统的功能就是清除咯。那么清除细胞哦，就有这个基石细胞啊，它好像这个大扰仪这样哦，它有很多的这个触手啊。当它看到细菌病毒的时候，它就会伸出它的手哦，把这个细菌病毒给勾住，然后吃进它的这个大嘴巴里面。等它饱和之后呢，它就会变成痰哦，变成鼻涕哦，排出我们的这个体外。所以刚才就是为什么，如果我们有很多痰啊，有很多鼻涕啊，其实就证明我们的这个免疫细胞啊，它正在做这个清除的这个工作啊，不让这个病毒哦在我们的这个体内哦，就是造成破坏。那么然后呢，这个右边这个呢，它就是血管里面的这个吞食细胞哦，它就是好像毛毛虫这样的，以蠕动的方式啊，它负责就是吞食那些老化的这个红血球啊、胆固醇等等的。然后当它把它吞掉之后呢，它就会随着我们的这个排泄物哦所排出来。那么再来呢，免疫系统还有第三个功能哦，就是修补。那么修补功能哦，它就好像这个血小板这样哦，当任何我们的身体有任何的这个破损啊，那么它就会像我们缝衣服这样啊，会一针一线把这个破损的这个细胞组织啊给缝合起来啊。所以比如说，当我们的免疫系统啊，每一天都有在作战的嘛，说难免就会有这个破损嘛，所以这个修补的这个细胞呢，它就会一针一线把它这个修复它。当我们的这个修复功能快与慢哦，就跟我们的这个修补细胞有很大的这个关系啊。嗯，对对对，就像竞争所讲的，你看我们的免疫系统呢，它其实呢能够发挥三大功能，就是讲这个抵抗清除的这个修补，对吗？这样啊，讲到这个我们的免疫系统呢，它到底呢是需要些什么样的营养呢，才能够发挥到它的最大的那一个功能呢？它会帮我们很好的去做功呢。讲到营养，大家应该会想到，常常想到什么？就是可能就是蛋白质啊、碳水化合物啊这一些等等的，对吗？vitamins 啊、mineral 我们讲哈，但是其实啦，科学家研究了的，我们的免疫系统哦，真正需要的营养啊，就是三大营养素哈，也就是这一个植物营养素、抗氧化剂以及这一个多糖体哈。等一下哈，我 share 一个 slide 让大家看一看，看到吗？这边，那这样，我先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哈，到底什么是这一个植物营养素呢？从这边大家可以看，其实植物营养素呢，就好像它名字这样，它是在所有植物里面呢，我们都可以找得到的。它是专门呢给这个植物啊一个颜色以及那个气味的一种物质来的。这样呢，这个植物营养素呢，我打个比方说，它就这样子讲，好像在一颗橙里面我们可以发现到它有100多种的这一个植物营养素。然后一个番茄呢，它大概有300多种的这一个植物营养素。这样在植物界里面呢，最多植物营养素的呢，就是那一个仙人掌啊。我们说它有1万多种的这个植物营养素啊。这样这个植物营养素呢，有什么作用呢？对我们人体来说呢，这个植物营养素它是能够帮我们呢，就是阻止掉癌细胞形成的某一个过程啊。
所以说呢，它是越多越好的在我们的身体里面。除此之外呢，这个植物营养素啊，它还能够帮助我们提升我们的这一个免疫功能啊。怎么说呢？因为它能够帮助我们活化我们身体里面的那些免疫细胞，比如说那个刚才金总提到的 B 细胞，还记得吗？所以当我们的身体就是能够产生很多的这些免疫细胞、B 细胞，帮我们去工作、去打仗的时候我们呢就很快能够从疾病中呢痊愈啊。所以呢，还能够帮助我们预防这一些感染方面的问题。因为病毒一进来的时候，我的兵很多嘛，对吗？要帮我去打仗的，所以呢，我们很快呢就能够把这个细菌病毒给全部杀死掉了啊。这样接下来呢，我们再看我们身体需要的营养啊。第二个呢，就是这一个抗氧化剂。像这个抗氧化剂呢，同样我们在各种蔬菜水果都可以找得到。可是呢，好在这个水果里面呢，最高的这一个抗氧化剂的其实就是这一个玫瑰啊。它的抗氧化剂呢是柠檬的50倍呀。所以你吃玫瑰就等于你吃了50粒柠檬这样子。还有就打个比方说那个针叶樱桃有吗？它的抗氧化剂呢其实是柠檬籽的所以是橙汁的33倍所以很高的抗氧化剂呢，能够让我们的身体很有效的就是去产生这一个促进我们的这个细胞的那个修补能力的，而且呢，能够让我们自己去产生属于我们的这一个胶原蛋白，让我们身体整体的器官呢年轻化所以你想一下，如果我们的细胞是年轻力壮的，肯定是比老的比较好去打仗的，对吗？所以呢，我们呢的免疫系统也很需要这一个抗氧化剂的。再来呢，我们呢的免疫系统呢也需要这一个多糖体这个多糖体呢，我们呢可以在各种各类的我们讲菇类里面可以找到，比如说巴西蘑菇锥龙、五茸等等。还有就是在冬虫夏草里面呢，它也有很多我们身体所需要的这一个多糖体的。这样这个多糖体呢，它能够提升我们身体对抗这个病毒的一个敏感度的就是它还能够提升刚才金总有分享到的那个自然杀手细胞现在朋友记得吗？就是那个小白球它能够提升它的那个活跃度活动力38到49倍就好像把它变成从一个我们讲taekwondo关多的白带，把它变成一个黑带这样子black belt 很好打，很快就可以帮我们的毁灭掉那些受感染的那个细胞这样子。这样我们呢，所以我们的身体的免疫系统呢，其实呢是很需要这3大营养素，所以大家呢应该多摄取这3种营养来提升我们的这一个免疫系统。是的，就像刚才之前有讲到，那要提升我们的免疫系统我们需要摄取营养素、抗氧化剂及多糖体，对吗？那其实呢，我们可以从这个大自然界中的这些植物来摄取好比如这一个仙人掌，那仙人掌呢，它具有这个消炎抗炎，因为它仙人掌它具有这个非常高的植物营养素。那尤其是当我们发烧的时候，会发烧，就像刚才之前有讲到嘛，发烧是因为我们身体就会发炎嘛，因为我们的免疫细胞它正在跟这个细菌病毒作战嘛，所以它会有这个发热。对，它需要这个温度来很好的帮我们工作嘛。那所以这个仙人掌呢，它能够就是它可以提升我们的那个刚才静中说的那个 B 细胞提升它的那个活动力让它能够活化这个 B 细胞，让它能够快速的分泌更多的这个抗体那这些抗体呢就能够很好的去对付这一些细菌病毒。那这个当这个战场呢打完过后呢，那个烧也很快的就会退下来咯。那再来呢，除了这个仙人掌呢，它还有这个西洋人参。那西洋参呢，它里面它对
对一个容易感冒的人来说，它其实是一个福音啊，因为西洋人参它能够它对我们的呼吸道方面的这个感染有非常好的帮助啊，尤其是孩子啊，如果时常感冒咳嗽啊，它是非常好的一个食品啊。那但是我们可能需要注意哦，那西洋人参呢在我们做选择的时候呢，它需要超过6年以上了，它才有这个营养价值哦。那太嫩的呢，它可能没有什么这个营养啊。那此外呢，还有这个西洋人参呢，它对我们的这个哮喘也有很好的这个帮助了。再来就是玫瑰，那玫瑰呢，它刚才之前有提到，它是这个柠檬的50倍。那它能够活化，就是让我们的细胞让它能够提升它的再生能力，很快的去修复那个细胞，促进它的修复能力咯。那这样子的话对这个容易伤风感冒的人来说的话呢，它也可以提升那个我们的那个即时细胞的活动力去召集它周围的这个朋友还招兵买马，一起来把这个病毒给毁灭，然后能够让它提升它的这个修复能力哦。对，其实对呀，其实我们就是免疫系统其实就是需要这些营养来滋养哦，这样他们就会很努力的去工作。那么另外哦，我们也这些细胞他们也需要这个刚才之前有提到这个多糖体那么从哪里可以就是摄取到这个多糖体的这个食品？就比如说这个冬虫夏草。那冬虫夏草呢，它其实它可以帮助强化我们的这个五脏跟六腑就是心肺肾心肺肾肝还有脾脏的这个功能尤其它对这个肺部就是非常的这个好而且它还可以改善这个哮喘的这个问题。那么呢，就其实有这个研究显示如果我们连续使用这个冬虫夏草5天的话就可以缓解这个哮喘高达81%，而且它这个咳嗽的这个次数呢也会显著的这个减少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个巴西这个蘑菇虎龙追龙这些其实也是对我们的这个免疫系统非常好的。它里面也是有很多种的这个多糖体其实这些多糖体科学家他们已经研究了很多年已经超过30多年了。他们就发现到这个菇类的多糖体其实它对提升身体，就是对抗这个病毒以及癌细胞的这个敏感度而且它还可以就是提高这个免疫细胞它的这个活跃度高达4900%能更有效的就是去毁灭这个病毒而且就是有数据显示小孩子在使用了这个多糖体1个月之后呢，他的健康呢就可以看到就是很好的这个改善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个决明子那么决明子呢，其实它也可以帮助强化小孩的这个各个的器官提升小孩的这个免疫能力当就是免疫力呢提升上来呢，生病的次数肯定减少了，那么也不用再去看医生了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个蓝莓蓝莓呢，对于提升小孩子的这个视力智力还有他们的这个记忆力也是非常好的，所以对小孩子的这个学习都非常有帮助的。
对，就像静中啊、丽英他们还所分享的哈，就好像我自己的孩子生病的时候，我也是很常就是给他们使用这些仙人掌啊、玫瑰啊、西洋参这一些啊，还有这个多糖体就是菇类啊、冬虫夏草，因为这样子呢，他们很快呢就能够退烧，因为可以帮助他们消炎啊，提升他们的那个细胞的战斗力嘛。所以很多时候呢，我的孩子呢，他们都是发烧了，一般上呢都是24小时就会退烧了的啊，很少会讲超过2天这样、3天这样子的。所以呢，就我自己觉得也比较放心啊，就是让他们多食用这一种的食物啊，来提升他们的免疫系统。因为毕竟吃药有时候也会就是担心会有那个副作用啊。如果常常使用药物的话，这样子。那现在呢，我们可能就可以来看一下这个comment 吧，看一下这个留言哈。留言这边就有说到，朋友的意思就是说，小孩生病，妈妈最头痛、最烦恼的。然后是咯，真的是做父母的，我们就知道，其实不用父母的时候，我讲做爷爷奶奶的应该也会很头痛，对吗？就是看到自己的孙子啊，常常会生病那些，也是会很心疼啊。看到小孩子不舒服的呀，对呀。然后呢，就他也是讲到，就生病看医生吃药咯，然后就痰咳出来了就不怕咳嗽了，对对对，他的个人经验分享这边。然后这边呢有个问题，他就问了，请问小孩发烧到什么烧度啊才适合给他服用药物？听说太烧不好，对我们呢其实呢是也不能够讲不使用药，因为就像刚才有提到的，其实呢紧急状况的时候呢，我们呢一般呢也是要去使用药物。赵飞博士其实有讲到的，就是40度以下呢，我们还是可以不要给小孩使用药物的。但是如果过了40度，可能就要注意，就是要开始让他去使用一个药物啦啊。像我自己本身也是，孩子在发烧38的时候、39的时候，我一般上呢也是没有给他们吃药的，就还是让他们多喝水、多休息然后呢就是也我会给他们多食用这些仙人掌这些食物这样子让他们呢能够得到营养，让他们的免疫系统可以发挥那个正常的功能。可是呢，我家里呢一样还是有退烧药水这一些，因为还是要 backup 以防万一，有吗？尤其是不懂你们有没有注意到，就是孩子尤其是在晚上睡觉的那个时间，那个时间才是最吓人，因为他在晚上突然间体温升的特别高了，有这样的经历吗？竞争？对呀，对呀，对，是都因为就是是这样的。对，因为他睡觉的时候是免疫系统更加做工的一个时间呢，所以体温呢是会上升，所以很多时候呢，我半夜了都会就没有的好睡样子，所以说我们父母需要请假，就是这个原因需要去照顾他们的所以呢，就是当我们觉得紧急是那个危险的时候，就是40度这样子的时候，就真的是要开始使用药物，因为不能让它太少了。对呀，对呀，其实就是张飞博士讲过不超过40度嘛。像我的话呢，就保险一点啦，可能38.5度的时候，就可能就是我们可能用温水就是温敷这样来帮他，就是不要给他太高咯。那么如果我的话我是担心我们家里用的那个温度计可能没有这样准这样我是觉得大概39.5度啦，我不要说到7到40啦。39.5度的时候，可能要做一些，就是可能比较激进的这个退烧方式咯，可能就是要吃药这样子的这一个，就是或者是先去给医生看就是有这样子的那个。那么如果是没有超过这个温度的话呢，就可能自己在家里那个咯。所以好像之前讲了晚上的时候就是特别那个要注意的就算是睡觉大概每个小时都要一直就是要去量它的这个温度然后确保它就是没有太过高烧这样子的。对对对。小孩生病，父母是最操心的了。是的，是的。然后我们来这边有留言朋友说LE 他就有问了，吃维他命 C 药丸可以提升免疫力吗？
这个很好的一个问题哦，我想线上朋友们可能也有兴趣这一个问题的。我们讲很多时候我们常常听到讲买那个维他命 C 的那个维他命 C、维他命 pills 啊，对吗？现在市场上不只有那个丸啊、药丸，而且呢也有那个好像做成一粒做成一粒粒，就是你可以溶在水里面的，对吗？其实呢，这一些呢抽取出来的这种维他命 C 呀、它并没有一个很实际的一个研究显示说它能够提升我们的那个免疫力的。维他命 C 本身呢，它是能够的。如果它是在一个完整性的植物里面，比如说我们讲那个维他命 C 是在一个橙里面的，是在一个我们讲苹果啊，在一个 kiwi 啊，或者是在那些 blueberry 里面的，它的维他命 C 呢是可以提升我们的免疫系统，可是抽取出来的却没有研究显示它是能够真正提升我们的免疫力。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就是当我们抽取出来了啦，它其实是很纯的，它反而呢很容易导致这一个副作用而且就好比如说，现在已经有研究显示说，其实过量的使用这一个维他命 C 呢，它是会导致我们有这个肾结石的一个问题的。可是呢，我们呢却不会就是听到说，有人多吃几个橙啊，多吃几个苹果这样子的一些东西它就会有这方面的问题因为呢，当我们是一个完整性的食物的时候我们的这个橙里面呢，它除了维他命 C 呢，它还有其他的营养所以呢，它们是一个很均衡，在一个平衡的状态的那些营养，我们讲那个营养的结构而不是呢单一的时候，当它很纯的时候呢，如果过量使用了，它就会导致这个问题的出现。就除了维他命 C，可能我就打个例子说，维他命 A，其实过量使用维他命 A 呢，也是会导致孕妇的胎儿呢出现问题的。可是我们从来不会听说，有哪一个孕妇她吃多几个那个胡萝卜有吗 carrot，就导致那个 baby 出问题的啦。所以这个就是完整性和不是完整性，我们抽取出来的它的不一样的地方而再来啦，在2018年就是其实啦。2018年的7月份对吗？这个美国的这个心脏协会它也有一项的研究就是在12年里面的那个追踪里面他们追踪了200万的人当他们发现对吗？这个维他命其实无法预防类似这种我们讲心脏病中风或者是由心脏病所引起的一些死亡的，这样，而且他们还说了，其实这个维他命其实是不安全的。在美国啦，大约就有23000人23千的人，因为使用了这个维他命丸维他命药丸就是而要被送进这个急诊室的。所以呢，我们常常说呢，需要营养我们是必须来自这个完整性的这一个食物的。我们吃一个橘子，一个橙，我们吃一个一个 kiwi 对吗？一个那个 kiwi 猕猴桃或者是吃一个苹果吃一个 cherry 那种 berries 那好过呢，我们去吃一个维他命药丸来代替，我们是不需要去吃它的。对对，就像之前讲的，最重要我们使用是完整性的食物那我们就不担心它的副作用的问题对对，然后我这边还有个 comment，他就是有讲到Sophia 还有问 ，Can fever syrup help to cure when kids having fever？他是说呢，就是发烧药水能够帮助治愈那一个小孩子发烧嘛。其实呢，发烧药水呢，它能够帮我们达到的一个呢，其实它不是治愈，它是控制我们的病情，就是它不是 cure 的它是帮我们 control， 不要给我们的那一个温度那个 temperature 太过高它不要让我们的温度太高，然后呢，这样呢，我们就不会讲会有那种问题又担心烧坏这样子，因为毕竟温度太高呢，对我们身体也不好会影响到我们的神经系统呢，我们人也会觉得很辛苦。然后呢，当他把那个温度压下来，然后呢，我们要治愈呢，要达到一个 cure 呢，其实是需要靠我们的免疫系统，刚才讲到的那些细胞B 细胞自然杀手细胞还有这些我们讲的那些
吞噬巨噬细胞来帮我们做工的，来达到一个杀灭病毒、毁灭病毒、清除掉那些病毒的一个功能的。再来朋友也是有问到，要在哪里可以买到刚才我们讲的那一些成分啊、仙人掌啊那一些，然后他也有讲蓝莓在 supermarket 一点点买的，不便宜。是，其实这些蔬菜水果呢，有一些呢可能我们在超市可以买得到，有一些可能像仙人掌，刚才我们讲的就比较难找到啊。冬虫夏草、菌丝体呢这些呢，我们还是可以看得到。但是呢，就可能也要注意一点啊，因为现在有时候很多这个我们讲买到它的那个可能不纯的，或者是冒牌货啊，又或者是不懂有没有它的那个营养价值的。因为像冬虫夏草菌丝体啦，它就这个有400多种的这个品种啊，我们说其实实际上只有10种这样是有这个我们讲有这个营养价值在那一边的，能够帮助我们的免疫系统提升，增强我们的心肝肺肾这些功能的。这样我们要怎样去选呢？它就是要有一些官方认证的所以大家要注意，如果要买这一些的时候，包括好像人参呢，我们也要注意看它的是要有这一个他们2个都跳出去了的，怎么没有关系，这样我就继续这样那个我们讲那个西洋参呢，我们等他们回来丽颖回来了。西洋参呢，它本身呢就也是一样的，我们也是要很注意它的那个采收过程的。好像有一些西洋参你要买最少有6到8年的因为如果少过6到8年的栽种时间的那种人参呢，它其实那个营养价值是没有什么有的，它就等于我们吃一根白萝卜的那个营养价值而已的。所以这样，如果说呢，你们大家不知道要怎样哪里方便有的买的话，可能你们就可以联络我们，我们可以跟你讲那你可以如何去选择这个有营养价值的这一些仙人掌冬虫夏草人参这一类的对。那今天我们的这个直播也来到了尾声那如果你对我们的对某一些健康课题有兴趣的话，你可以 PM 我们我们可以在下一个直播跟你们分享。今天我们的直播也来到了尾声，谢谢你参与我们丽颖的赖也是不太好的直播什么时间？你的赖也是卡了不用紧。那今天呢，我们也来到了尾声了。谢谢大家，再见好，拜拜，我们下个直播见。